大家好，我是罗拉。今天呢，我要为各位介绍心灵拼贴。许多人可能会感到很好奇，什么叫做心灵拼贴？这个名词可能也没有听说过，因为呢，这个名词呢是从我们美国引进到台湾来的一套新的工具。那么心灵拼贴到底是什么呢？我用最简单的方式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心灵拼贴就是你简单的剪剪贴贴，然后你把它拼在一张图卡上面，然后透过角色扮演，有一套流程，说说心里的话。那么这个是一个很安全的工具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看起来有很多美丽的图片，也许你会觉得这是不是跟房间的一些牌卡有关系？有，它有一些关系。因为呢，我们可以透过你做好的这些牌卡，自己跟它对话以外，你有的时候还可以运用一个宇宙的大定律，就叫共识性，也就是说有意义的巧合。你可以透过抽卡来决定呢，就是我今天呢，可能我有一个新的一个想法或面临的问题，我透过我自己跟图卡的对话，可能你的内在智慧就被引发出来了。所以呢，这一套工具是属于一个认识自己、认识自己内在最好的一套工具。因为它很漂亮，所以很多人呢可能就是认为它是一个艺术卡，它也是。但是这个艺术卡还有赋予一个意义，就是这些图卡的图片都是你自己在有意识或无意识当中拣选的。那么你选的图片可能跟别人不一样，那尽管一样，你可能代表的意义也不同。那么这一些图卡你累积在一起后，就变成你个人的一小部分。当我们全部聚合在一起的时候，就会变成一个完整的你。那我们终其一生这一趟旅程，其实就是想了解自己是怎么一回事。当你碰到困境的时候，有一些卡住的地方，先内求，先问自己。所以心灵拼贴这一套牌卡就可以帮助你自己。那我为了国内的观众呢，就是大家可以了解什么是简单的心灵拼贴，所以呢，我们与方志合作做了一套罗拉老师的心灵拼贴，希望它可以带给各位读者一个新的观念以及一套实用的工具。好，大家会很好奇，心灵拼贴我做好了卡，那做了这么多美丽的卡，对我自己有意义的卡，接下来要做什么用？其实啊，心灵拼贴很重要的就是你要会去用这一套图卡。因为呢，所有的图卡都是你自己拣选的图片，这些图片或多或少对你都有很大的意义。如果呢，你没有去跟他对话，你就不晓得这些美丽的图卡在对你说些什么。但是我们也不强调，所有的图卡呢都是属于正面的。也许你可能有一些吸引的图片是属于有一些带阴影的，这些你都不要怕，就像我们接受我们的情绪一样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操作一下什么叫做抽卡跟读卡。那我先示范抽卡。各位都有玩过扑克牌吗？扑克牌我们呢，不管是玩捡红点或是什么，我们都要先洗牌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我手上如果有十张读卡，或者是你有三四张，我们就可以来玩玩看我们洗牌玩扑克牌的方式。所以我就洗牌。那洗牌方式有好几种啦，因为我们这个读卡的大小呢，你手可以握到，所以你可以轻易的洗。如果你觉得有点吃力也没关系，你就可以把它摆在桌子上抽，是一样的道理。好，那我现在就要先问一个问题，然后呢，我手摸着我的图卡来抽这个图卡。我的问题就是，我想知道一下我自己的过去、现在与未来，用图卡来跟我说话。好，于是我就从我的图卡里面呢，随意的抽出第一张摆在我的桌子前面。好，然后呢，可能第二张。顺序摆，但是我们都不要看哦，都不要去看它。然后第三张我们摆出来以后，我们就准备要读卡。那至于说你要抽几张，说实在是没有什么规定的。基本上呢，因为我的图卡就是差不多十几张，所以我就会抽三张。但是你若是图卡少，你想抽一张也是可以的。这个部分就是我们的抽卡。好，我们刚刚已经把三张图卡抽出来，现在呢，我就要自己问，我自己问一个我自己的问题，然后我自己解答。请记得，心灵拼贴是属于自己的图卡，你的命运是在自己手上，不需要交给别人去为你解读。然后也希望呢，各位不要去当算命师，因为这一套真的是认识自己的方式，
每一个人都有他的权利呢，走他自己的一个人生旅程。那现在我先示范一下，我自己想了一个问题，就是，我觉得好玩的，就是我的过去、现在与未来。那么根据我刚刚自己做的图卡呢，我来抽了三张以后，到底会是什么样的一个神秘性来告诉我我的过去、现在与未来呢？好，那我就先抽第一张图卡喽。我的过去，我是一个老者，我呢准备要退休，但是呢，我希望呢跟年轻人分享，就是我过去的一些经验，告诉他怎么样去有葡萄园，然后怎么样会酿成葡萄美酒，这个就是我过去一直在做的事情。接着呢，我再翻开第二章，就是问我现在。我的现在就是一个老师，我要想办法把我知道的所有的知识传递出去，希望呢所有美好的东西都透过我来教给我的学生，这个其实也就是我现在的写照。所以我们翻开了牌呢，就是已经解答过我们自己的问题。接着呢就来一张，就是未来呢，未来是怎么做呢？这张呢是我的社群卡，很有意义的。这就是我学习心灵偏贴，就是创造这一套流程、美好流程的创办人，叫席娜。席娜女士当年就是发证书给我，所以呢，我想这一张给我的启示，就是我应该把心灵偏贴跟席娜女士一样，持续不断的去传承在我们这片土地上。这就是我。自问自答以后，我今天得出来了一个读卡的结果。欢迎大家来制作一张心灵拼贴读卡。其实呢，它很简单。我们的工具，你看桌上，我们只需要一把剪刀、一个口红胶，然后给大家的一张空白的图卡，一个厚卡。我们最后的目标就是大家会带回自己的一张心灵拼贴图卡。那心灵拼贴的图卡呢，它的图像、图片的来源从哪里来呢？就从杂志。所以我们今天放了一些杂志给大家，然后我自己也把杂志撕了一些，方便大家去选图。所以我们第一个动作就是，你或者是从这一堆里面去找到一个吸引你的图像，然后我只给大家15秒，因为15秒的时间哈，就是关闭你的左脑思维，只用你的直觉来选图。好，那我们就先从我们手边这些开始好了。杂志我们等一下再翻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现在赶快来从这里面海选。我已经找到了。哦，真的，你就从这里面。一张哦。对，就是找到一张你觉得特别吸引你的，好，这样翻一翻，找到了吗？那15秒好像要过去了。好，找到了吗 ？OK， 很好。那么刚刚我们已经是用右脑的直觉哈。来选取一张对于自己有吸引力，我们不管它是到底是怎么样的吸引力，就是我看到它有感觉就是了。所以我们选好这个图以后，下一个动作就是把这个人物啊，从这个背景里面好好的去背，去背的意思就是把它背景修下来。所以我们这个人物要尽量贴近，好，然后尽量贴近啊。待会我会给大家一些背景图片，然后我们就做拼贴的动作，把它拼在这张图卡上就好。所以我们现在只做一个剪这个动作。好，那我们在剪的时候啊，大家可以一边聊聊天，因为我们心灵拼贴本身哈，就是一个支持团体啦。大家呢就是找一个特定的时间一起来剪图片，好，然后我们来学习这样的流程。所以其实动剪刀剪东西本身就蛮疗愈的，然后撕杂志也是，有的时候我睡不着，我就起来整理教案，就在撕杂志，一张一张撕的时候，就觉得撕到最后很累，我就去睡觉了。好，我们大家第一张图都剪好了哈，那你也不知道你为什么会挑它，但总之就是吸引你就对了哈。因为我们在剪图卡的时候，有的时候是无意识的。好，那接下来一个在心灵拼贴一个很重要的流程，就是直接投入这个角色，不管你剪的是谁，好，你是动物也好，甚至我有一个学生，他就剪了一把椅子。一把椅子如果用拟人化，它还是会讲话。所以我先示范给大家看，我是，你不用描述太多，就是我为什么选这一张。其实呢，那都不重要，因为心灵拼贴重要的是说，
你是用直觉说出来你为什么选这张图就好了，所以我们就用我是。好，那我就先示范一下咯。我是一个喝下午茶的优雅女生，我觉得在一个午后自己泡一杯非常好的茶，用一个漂亮的杯子喝，就是觉得非常的舒心的一个活动。嗯，好，就这样。好，这位同学，我是女性主义者，我很重视自己的外貌，也很重视自己的内在。非常好。嗯，好，各位同学，刚刚我们都剪好人物了。好，那现在我们从桌子上呢去找一张背景，也就是说呢，我们呢把人物剪好以后，我们会赋予它一个不同的时空背景。所以现在大家的任务就是拿出一个空白的图卡，先把你挑好的背景啊贴上去，不管它是直的、横的、斜的都好。有的时候你觉得太大了，你就用剪刀把它多余的地方剪掉，然后你用手撕也可以，因为有些人喜欢撕画的感觉啊，所以都可以。所以我们接下来就是请大家用口红胶把你的背景贴上去，然后再把你的人物贴上去，我们现在就做这样的事情就可以了。好，好，现在请大家动手。好，我们呢非常谢谢大家今天的参与。那各位看到我们现在排成一个圆圈，这就是我们今天每一个参与的人所做出来一张独一无二的卡。也许我们在制作卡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有些人用的元素是相同，但是你也发现每一个人都是个体，它的不同。那不管怎么样呢，这一套东西都是自己所用，然后呢是认识自己的一套工具。我们最后呢在这边呢把大家今天所做的图卡排列出来，我们一一呢向他致敬，然后希望这套工具呢可以为大家所用而喜欢，去了解认识自己的一套最简单容易的工具。那今天非常谢谢各位，谢谢大家。我们看了一些怎么样做卡，然后怎么开卡，然后抽卡读卡以后，如果呢想要更进一步的知道心灵拼贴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，其实它蛮简单。这几年呢，我经过一些研究，还有实地的一些就是上课，得到了一些心得。所以呢，在这本书里面呢，最新的一本出版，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，里面非常的浅显，然后许多的例子非常的清楚。大家可以呢试着看，自己在家里或找几个朋友一起做做看。